一个月了呢，我的替人计要先。出去卖白膏啊，常常爱晒日头啊。我发现呢，我的皮肤甲以前比起来咧，有较无遐 Q 弹啊，有一寡暗沉的感觉。而且最近我嘛变大块啊，所以我决定我要来一个月30天连续啉2000cc 的水，看我敢袂使变瘦变四公牛啊咧。下八点我拄到厝，因为今仔日来规天拢伫外口嬉闹打雪，今日才啉一罐600cc 的水尔，我即马阁有1400cc 的水还袂啉了。因为我今日去热闹打雪这个节目啊，所以我的茶拢无啉。现在是下午5:30，我要在睡之前呢加2000cc 啉好了。其实今天整天在外面吸烟片，还有1400cc 的水还没喝。一个月大概啉2000cc 的水完成耶！是一个月来啊，我大概啉2000cc 的水，身体有啥物变化呢？伫跳绳之前啊，我的体重是54.8，一个月了呢，我的体重计要升53.2呢。我茶无啉遐济啊，所以伫跳绳头一天呢，我生活咧就是灌茶变瘦，灌茶变瘦，可嘛是因为我一下灌输茶啦。所以第二天时阵呢，我就分3次，豆豆啉只2000cc 的水，像早起起来时阵呢，啉一嘟嘟啊，中昼佮有暗时啊，安尼分配落来。所以第二天呢，我就感觉，啉2000cc 的水有较习惯啊哦。所以我大概就安尼分配安尼啉。不过有时啊，出去拍片啊，是录节目，啊是甲朋友出去时阵，我可能就无法度载遐尼大罐的水。所以我可能伫外口咧，嘛无法度一直啉水啊，因为啉水一直啉水去走便所对无？我嘛无法度载。遐尼大罐的水，一直伫我的身躯边，出去伤无方便啊。所以有时啊，转来咧，可能7-8点啊，甲伫遐灌者，紧甲啊袂啉了，水紧灌紧灌，迄时阵会感觉足痛苦的。所以有时啊，就会拄着迄种伫外口的因素啊，就无法度马上甲这2000cc 的水分配啉好了。可能有时啊，半暝啊，我搁伫遐啉茶有无？爱甲迄2000cc 的水啉好完成。所以这是我跳了一个月落来啊，拄着淡薄困难的所在。除了这了，我有无拄着啥物较困难的代志啊？就袂到差不多3公斤呢，有够侪啦。所以啉水咧，真正对咱的身体有帮助。我感觉我这皮肤啊、面啊较暗沉，啊像安尼一个月了，我感觉我的面咧毛咧发光啊呢。感觉个啊，拢毋是种体重啊，嘛毋是我的皮肤变安怎。我感觉是我培养一个好习惯。其实咱人啊，一天安尼落来啊，差不多爱啉2000cc 的水哦。不过啊，咱就是拢啉伤少水呀、啊，无该啉水拢啉。饮料对不？袂使。啊，来跟我同款，培养一个好习惯，大家啉2000cc 的水啦。所以等下看了我的影片，马上进去啉水好无？拜托的。我想要看我跳绳衫吗？买三件较暖好无？今日影片就到这啦，该我的影片加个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啦。咱下次见，拜拜。